这位俄罗斯司机在中国卡车驾驶室内穿的比夏天还清凉，他正行驶在沃洛格达州的公路上。这条路按照俄罗斯的标准来说是相当不错的，因为沃洛格达州就在莫斯科的正北方，离莫斯科的距离也很近，所以基础建设还是不错的。他是第一次来到这个地区，也是第一次行驶在这条公路上。他表示他对这里很感兴趣，就是现在的天气不太好，路况条件也很差，道路上面都是肮脏的雪水，融化的雪水会从车辆底部飞溅到挡风玻璃上。不过就在他边开边聊的时候，他在驾驶室里听到了一些异响，这种异响一直持续不断。经常开车的人应该知道，在行驶中汽车如果发生异响，司机是完全能感受到的。根据他的判断，他认为发出异响的位置应该在变速箱附近。他虽然有些担心，但是目前卡车行驶起来完全正常，换挡也很顺利，没有出现影响车辆行驶的状况。他之前已经下车检查过了，而且他还用手摸了变速箱的外壳，发现温度也是很正常的，没有出现高温异常。因为当时还在下着雪，他没来得及仔细检查。虽然他也给服务中心打了电话去咨询，但是他们也没有给出具体的解决办法，只是建议他现在去斯维尔德洛夫斯克的服务中心，也就是离他最近的服务处去检测一下。但是他现在离服务中心还有一定的距离，这种异响一直存在，他十分担心卡车突然抛锚，把他撂在这冰天雪地的半路上。而且现在室外基本上不怎么下雪了，他还是决定停下车来再看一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他要弄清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，是否会影响接下来的运输。根据他之前的判断，他直接来到了变速箱附近，准备来一次比较具体的检查。我们听一下现场的声音。确实能明显的听到一种类似金属震动的异响。现场环境看起来十分糟糕，道路上都是肮脏的雪水，天空中也开始飘起了雪花。他又来到卡车的另一侧，再听一听是否还有异响。在卡车的这一侧还能听到很明显的异响。对于这种异响声，他现在有几种判断。一种判断是他认为某个部件的螺丝松动了，震动变速箱壳体发出的打击声，但是他很快就否定了这个判断，他感觉不是很对。听声音好像有什么东西在转动，他再次判断可能是离合器某个轴承脱落或者破裂了，但是这又很难解释，换挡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他一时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，但是既然穿好衣服下来了，他还是决定准备再找一找问题的所在。他上了卡车，仔细观察了一番，通过仔细的寻找，终于发现了问题的所在。原来他的第一次判断是正确的，就是螺丝发生了松动引起的震动所发出来的声音，就是他的手触摸的这根管子。当他用力握紧的时候，异响声消失了，一切都正常了。他可以确定是固定这根管子的螺丝发生了松动，但是具体是哪个螺丝松了，他还要继续的找。经过深入的检查，原来是卡车的底部的螺丝松动了。虽然找到了问题的所在，而且不是什么大问题，但是发生螺丝松动的位置很难够得着。他费了好大劲才用手把螺丝紧了紧，异响声随后也就小了很多。进到驾驶室内，他整个人也放松了。他认为这个螺丝可能在出厂的时候就没有拧紧，也可能是固定螺丝的垫片有些问题。他决定送完这趟货就把卡车开到目的地圣彼得堡的服务中心，他会在那里花一天的时间去全面检查这辆中国卡车。随后他也顺着话题聊起了这辆中国卡车，他认为这辆卡车很棒，他推荐想买车的都去买吧。不过这辆卡车也有一个缺点，就是隔热不太好，在俄罗斯的冬天会感到有些寒冷。好多俄罗斯司机买回来就会去改装加热。他之前开过马自和卡马兹卡车，他认为马自卡车的隔热是最好的，因为这辆中国卡车没有加装隔热。他跑运输的时候不敢熄火，不熄火的时候车里很暖和，即使室外零下30度，他在驾驶室里也很暖和，所以他认为这辆卡车是很好的。他目前对这辆卡车很满意。很快他就到了目的地圣彼得堡，发现了问题并且解决了问题，司机心情也好了起来。尽管室外很寒冷，但是他坐在这辆中国卡车驾驶室里却感觉很温暖。这就是中国卡车带给这位司机的舒适感吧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精彩节目